好像病人有回忆起来，他2天前有咳嗽。那其实这句话是蛮严重的了哈。那到底是不是事实？好，因为这牵涉到是有症状还是无症状。防疫单位去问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们第二天问的时候，他们跟我讲说，好像病人有回忆起来，他2天前有咳嗽。那其实这句话是蛮严重的了哈。那到底是不是事实？好，因为这牵涉到是有症状还是无症状。好，那这里面我第一个我会想到就是说，那在前一波的疫调的时候都说是无症状。那等到好像程序被觉得有问题的时候，那开始就讲说可能是有症状。那这个事情后来会没完没了了。必须要让这事实能够呈现。所以我还是要强调一下，就是说指挥中心不去了解就失责了。我知道。那调查的技巧好不好？调查的方式好不好？这可受。所以你现在的正风调查是调查人还是调查事情？2件都需要查。那人是调查谁？你像彰化卫生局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那做的时候，那整个的一个命令的流程到底怎么样？那第二个在医院端的话，那整个他到医院的时候有没有说好好的一个防疫做好？那医院签报的理由是怎么样？针对这个个案。全部可能的这样相关的一些情况。